基督之家第三家网路电台。我是挪亚，欢迎来到基督之家第三家网络电台。你现在所收听的节目是经典留声机，我们在播出的是基督之家1995年夏令退休会这个专题的部分。这个专题名字叫做中国文化与圣经教训之对比，讲员是郑国志牧师。今天是当时的第四讲，题目叫做道的对比。很多传道人神学毕业的时候得到的学位叫做道学硕士。我们每个礼拜在教会中听道，不一定每个基督徒都要做传道人，但是都应该是一个传道的人。教会中道是一个很重要的。身为基督徒，我们知道什么是道吗？身为华人，我们的古圣先贤又是如何看重道呢？郑牧师引用很多道德经，还有儒家的经典，当然还有很多圣经的经文进行对比，让我们看到他们的本质层次上的不同。我们也可以借此机会重温我们所信的道，也可以装备自己与别人分享。我们一起来收听道的对比。你可以给他们看投影片。我要从道家的道、儒家的道、圣经的道三方面做对比，这是道的对比。我们首先先看儒家、道家，然后再看圣经。当然我们讲道家是指着老子的哲学思想，并不是指着民间宗教这个道教，不是啊。所以我们讲道家指着老子的哲学思想，主要根据是根据《道德经》的内容。我个人认为老子在宇宙观的哲学思想在中国里头是最高的，孔夫子不如他。孔夫子是在人伦之道德观、五伦方面、怎么样做人方面、齐家方面讲得好，但是在对于整个宇宙性的来源，老子有相当深度的思想，相当接近圣经。我们要根据他的话来看。好，我们讲道家对道的看法，这里说到了老子说什么，这里啊，以道做人主者，不以兵强天下。什么意思呢？我要解释一下，就是说用道来辅助君主的，君主就是国王了，用道来辅助君主的，不以兵力之这个逞强于天下，他没有用他的兵力来逞强天下。物壮则老，谓之非道，非道早亡。我解释一下，到孔夫子的思想世书里面我就不解释了。你道德经啊，有一些比较孤涩的一些古文。好，物壮则老是指着只追求壮大必然趋于衰老，那是人生的过程呢。你从年少一直大到最后一趋衰老，你追求壮大必然趋衰老，谓之非道，这就不是合乎道。合乎道的话怎么样呢？不合乎道啊，必然早亡。这是啊老子啊的思想关于道方面。所以我们讲到道重要吗？重要。为什么呢？老子说天道无亲，常以善人。
就是讲到天道没有偏爱，无亲是指作没有偏爱，常以善人啊，这不必解释了，很浅白的，常以善人。那老子又说，天之道利而不害，圣人之道为而不争。你看讲到天之道，对老百姓啊都有非常的益处。那我们就知道啊，对百物方面呢，它都有帮助而没有任何的害处。圣人之道，对老子的看法，为而不争，你做了而不跟人家来争夺，这是圣人之道，这是老子的思想看法。这是讲到道，他认为是非常重要的。儒家的看法怎么样呢？孔子说了，朝闻道，夕死可也，也不必解释吧。如果你听到真正的真道，万一啊有什么意外而伤亡的话，离开世界的话，也不会觉得很遗憾的吧。就表明啊，道他们很看重，老子看重，孔子也看重，关于道，我们圣经也看重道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在这一方面要做对比。为什么？我们要从本质，从层次做一个清楚的对比，然后我们在传福音、在卫道、在解惑方面，对中国人更能够有深入的帮助。你了解中国所讲的道，你认识圣经所讲的道，难道你去卫道，你能够更加有把握你讲的是什么。这里说，道也者不可惜于离也，寇监督常常用这一段。那么道也者，讲到这个道方面来说，不可惜于离也，道是极重要的，与生活是息息相关的，不可以片刻的离开。惜宜就是片刻啊，刹那之间也惜宜啊。这个道跟我们生活息息相关的，非常之重要，不能片刻的离开。可离非道也，如果可以片刻的离开，它已经不是真正重要的正道了，一定是次要的。所以道在道在儒家的思想非常的重要，儒家注重天道，也注重人道，注重圣人之道。那儒家的中心思想还是圣人之道，以人道为本。好了，孔子说，都信好学，守死善道。你看到没有，一辈子要诚实的下功夫学习的话，做什么？守死善道，就坚守着这个好的正道，这是儒家思想。我们基督徒要持守正道，传扬正道，相信正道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道方面，你看到没有，跟人息息相关的。儒家也好，圣经也好，道家也好，都看重。甚至朱子也这样说，苟得此道，即身顺时安，无复遗恨也。你看到没有，如果你领受了啊这个真正的正道，你生的时候啊心里很平顺了，死的时候都可以啊安心嘛，眉目而死了，无遗憾了。你看到没有，你看连朱子都认为道之重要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荀子说什么呢？第二面啊，哎，我们大家来读一遍更好啦，哎，更能够增强记忆啊。来，预备读。道者，古今之政权也，离道而内自责，则不知祸福之所托。你看到没有？所以啊，我们从儒家的角度来看，注重道；从道家角度来看，注重道；从圣经的角度来看，仍然是注重道。耶稣说，预备，一起来读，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人若遵守我的道，
就永远不见时。哎，耶稣讲的道有位格化嘞，儒家讲的道你看到没有，讲做人的道理，圣人的道理，耶稣讲的道不一样了。遵守我的道就永远不见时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与生命有关了，与生死有关了，神的道就位格化了。你看到没有，圣经讲的道啊，在层次跟本质就不一样了，提升了。你看到没有，耶稣讲说啊，你若遵守我道就永远不见死，这是指的什么？是不是你的肉身永远不死？是不是你就有永生，就有永远的生命？耶稣的道是与生死有关，与生命有关，是有位格性的道，是有生命之道。我们再看下去，圣经的道就比儒家道家要高层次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大家一起来读。耶稣说，不领受我话的人有审判他的，就是我所讲的道在末日要审判他。这里显示什么？道是有审判的主权啊。这里就讲到前面耶稣讲，如果遵守我的道就永远不见死，这是生命性的。讲到这里说我所讲的道在末日有审判的主权，这是法性的，对不对？有法律的功能和作用的，法性方面是属于审判的。耶稣说，再来一背读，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，若不借着我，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。耶稣说我就是道路，啪，道啊已经成为啊人形出现了，你看到没有？那道就成了肉身了。我就是道路，人通神的中宝，真理生命，道路与神和好，真理叫人相信，生命叫人活。所以耶稣基督他说我就是道路。再进一步我们看下面圣经说的，一备读，所以你们当越发郑重所听见的道理，恐怕我们随流失去。其实这个道理就是道了，这是翻译的问题。你要啊听见的道啊，不要随流失去，要啊持守真道，记得反复思想。早上啊林弟兄也提过啊，我们知道彼得说什么啊？耶稣问门徒说，你们说，你们只做群体的门徒，回答是彼得，西门彼得回答，彼得就代表所有的门徒发言了，spokesman， 他就代表他们说话，对不对？主啊，你有永生之道啊，这个道啊就是永远的啦，是与生命有关的，我们还跟从谁呢？这是归属感。今天圣经讲的道不但你要认识，你还要对这个道有归属感。彼得门徒他说，主啊，你有永生之道，我们还要跟从谁呀？我们要跟从谁？要跟从耶稣。这里的道就讲到什么呢？有永远的生命，这个道要人归属，不是只有头脑理性的知识和认识，还要有生命的接触和关联。再看诗篇，预备来读，行为完全遵行耶和华律法的，这人变为有福，遵守他的法度，一心寻求他的，这人变为有福。这人不做诽义的事，但遵行他的道。哇，这里啊就讲到跟我们道德生活有关联了。所以圣经的道是有位格化，与生命有关，与我们的言语生活有关。儒家讲的道是与做人有关，与内在生命的突破很难搭上真正的本质关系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分析一下第二大点，
何谓道？什么叫做道？我们要从道家来看他怎么样解释道，有三方面。道家解释道有三方面，第一，这个道常无名，这是道家的看法。什么叫做道常无名呢？道永远是无名的，叫做道常无名。常就是经常的意思，或者永远。道呢是永远无名的，这是老子亲自说的，庄子也是这样说。好，我们看老子怎么说。预备读：道可道，非常道；名可名，非常名。无名天地始，有名万物母。常无一观其妙，常有一观其教。教这个是边缘的意思。此两者同处而异名，同谓之玄，玄之又玄，众妙之门。这是道德经刚刚起手就这样说了，我要解释一下，否则的话比较抽象啊。道，讲到这个道啊，可道，如果可以啊讲出来的道，它不是正常不变的道，就是这个意思了。我再解释哈，道可道，非常道。这个道如果可以讲得出来，这个道它就不是正常不变的道，所以他讲道是无名啊。啊，名可名啊，非常名。这个名如可以叫得出来、讲得出来的名，它就不是经常不变的名。啊，道可道，非常道；名可名，非常名。意思说道是没有名字可以叫的了。哎，等一下我们看老子亲自说，但是他给他一个名字叫道，也给他一个名字叫大。哎，好，我们再看，无名天地始。无名嘛，天地啊的这个原始，哎，是无名的。有名啊，万物母，万物母，母就是说这个万物啊，这个根据。那万物之母，那我们就了解了，有跟无在老子的思想啊是同样的一个意思。有跟无，有是具体的显明，无是未显明之前的存在，很奇妙的，他的哲学思想很高的啊。常无一观其妙，这个常无啊，就是经常要经常从无形之处，常无。要经常从无形之处来观察道的变化，一观其妙，要来观察道的变化，叫做一观其妙。常有从有形之处，常有一观其教，其教就是要从有形之处来观察它的吉象，吉象就是教，也是叫做边缘。此两者同处而无同处而异名。其实有跟无这两个名称，这两件事情都是从一个来源的，不过给它名称不同哦，一个叫有，一个叫无。那有是从哪里来？从无来的，根据啊道家的思想啊，无即生太极哇，你看到没有？这是他的思想哦，从有是从无来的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再看他怎么样解释。有物粉天成，先天地生寂寞啊。你看啊，大家来看接下去，独立不改，一起来说好不好？独立不改，周行不殆，可以为天下母。物不知其名，自知曰道，物强之名曰大。哦，很有意思，从这一句话里头就不得了了，很接近圣经讲上帝存在的意思。所以老子从物性，从宇宙万物的创造，从自然的启示来领会这位上，来领悟这位上帝的存在。老子的思想是高的不得了，相当接近圣经的思想。为什么呢？有物粉天成，有一件东西啊浑然而成的，先天地而生，
这一件东西是什么呢？是在还没有天地之前它就存在了。呼，不得了啊，这个思想啊，这观念是什么？有一个东西要浑然而成，但是先天地而生，还没有天地它就存在，是谁呀？是耶和华上帝才能嘛，对不对？但老子没有办法认识这有位格的上帝，他没有办法，只能够从这个悟性的启示、自然的启示领悟到有一位主宰，跟希腊哲学家很相近。Aristotle 说什么呢？宇宙中间有 first cause， 宇宙中间有第一个因、第一个源头，他没有办法说他是谁，对不对？老子有这个存在意思，他说、既然呢、无声无息的，无声无息的啊，先天地而生呢、先天地它就存在了。下面他讲的更妙，独立不改，独立不改，意思说不受外面的力量来影响，它自我存在而永不改变。这是谁呀？上帝是自有永有嘛，对不对？独立不改，周行不殆。我有个布子在上面吧，有哈，周行不殆，它自由在那里运行而不会停止的。这是讲什么？这是讲上帝的大能，但是呢，它只能从悟性领受到有一个源头的存在，但是没有办法讲出这个源头是有位格性的，这怎么样表露？很接近圣经。那独立不改，我们圣经里面不是什么耶和华叫什么名字？摩西啊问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耶和华，出埃及记第三章，你记得吗？我是自由永有的。老子说他是独立不改的，先天地而生的。哈，这位主宰上帝是自由永有的。老子啊，相当接近认识上帝耶，哇，不得了！难怪老子在西方哲学界里面相当有地位哦。他有道理存在啊，他的哲学思想从宇宙观呢、非常接近圣经。好，接下来可以为天下母，可以为天下母，就是为天下所有万物的根源。物不知其名，他说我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。这个有物混天成，先天地而生，这个东西啊，它独立不改，周行不殆，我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，我就给它一个名字，名字字字曰道，我给它个字叫做道，是这样给它一个名称叫做道。哦，接下来呢，物强之名曰大，我勉强给它名字，就称它大好了。最大的了，就是他最大了嘛，没有了，上帝最大了嘛，哈，还有谁比上帝大？所以他，我勉强给他名称叫做大。哎，儒家思想也有啊，大而化之谓之圣，圣而不可知谓之神。你们读过吧？哇、这个儒家思想啊，跟道家思想和某一些层面有相吻合之处啊。哎呀，我读到这里的时候，我说，哎呀。老子如果活在这时代啊，可以做保罗第二，一定出来传道的啦，哈哈，对不对？好厉害啊，这个思想，哇，感谢主。所以啊，他的道德经啊，五千个字啊，到如今呢、垂之千古啊，非偶然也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们还拼命去读哈。我这次也带来啊，怕有人问我，我特别把道德经带来，事事都带在身边。好了，那再回来，庄子哈、庄子之北游，这是外篇来的。庄子我这次没有带，我家里都有，有中英文本，有这个各方面本本都有。好，我们来读一下好不好？他讲的话，庄子：道不可闻，闻而非道也；道不可见，见而非道也；道不可言，言而非道也。知行，行之不行乎？道不当名。其实啊，这个庄子这个、这个之北游啊，就是解释老子道不可名的意思了，对不对？是看不见的，是无形的，不没有办法给名字的。这个道啊，是抽象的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是从哪里得到这种意念跟思想？
就是从上帝普遍的启示、自然启示而领受到的，对不对？上帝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，虽是眼不能见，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，叫人无可推诿。你知道宇宙一位主宰 Aristotle 说他是 first cause 第一个因，老子说啊，是先天地而生的，独立而不改的这位道。好，道再看下面，这是老子说的啊，再来一起读：道之为物，为方为父，父方中有象，恍惚中有物，焦灭中有精，其精甚真，其中有信。好了，这里就讲到啊，道啊这一个东西啊，他讲说是恍惚，惚就是阴暗啊，恍就是比较明的，所以啊讲到恍惚中有象，这象是指的形象，恍惚中有物，这物指的 实体来的，所以道它的解释上是恍惚的，是有形象的，也有实体的，在暧昧中有它的精气。所以你讲道吗，又是恍惚的，又是有形象的，又是暧昧的，没有办法解释的。这老子对道本身呢是抽象化的，抽象化的，没有那么具体。好了，这是第一种道啊，常无名，这是老子的解释，没有办法给他名字啊，但是给他名字叫道了，或者叫大了。其实这个给这个名字给得很好，哎，哎，给得很有价值。来，第二，道法自然，道法自然。好，我们来读一下老子说的《道德经》，预备读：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王大，义中有四大，而王处义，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这里漏掉一个道字，有没有？法自然前面要加一个道字，道法自然。好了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道大，宇宙中道最大，天地宇宙中，宇宙中啊道最大，所以叫做道大。天大，天地中啊，就是天大，地也大。王大就是说万民之中王大，是万民之中王大，所以这个是有层次的对比了。宇宙、天、地还有人就是王了，万民中王为大。义中有四大，而王处义，人法地。你看了，人因为被地所在，人活在地上，所以人呢就法地的原则，人法地就人效法这个地的原则，地就法天，地就法天的原则，天就法道，天呢就法道的原则，道法自然，道就回归效法自然的原则。很可惜，老子所认识的道还是归回到自然的原则，没有办法认识这位有威格万金之耶和华，他是创造的主宰，他还没有啊这么高的这个灵兽。那你就发现已经是非常非常不容易，在这个哲学的观念领域里面，宇宙观的领域。好，第三，道者万物之奥。好，这句话什么意思呢？道啊是万物之主，它是万物生长的地方，万物之奥，指的道是万物生长的地方，万物是藏在道的里头。早上啊，林弟兄不是解释了吗？有没有？基督万物是在它里头，有没有啊？那么这个讲啊，老子讲的哇非常好哎，道者万物之奥，这个道啊，这个万物啊都深藏在这个道的里头，这是道德经啊里面讲道，非常非常的有价值。再进一步，老子说了来一起看好不好，预备读：道冲而用之，久不盈，
身负万物中。道是虚空不见的，道冲啊，而用之久不盈，而它的作用是无穷无尽的，表示道是永远的存在的，是无穷无用之久不盈啊，而它的作用啊是无穷无尽的啊。身在就是说身焉博大，身在有没有大在正前的奥秘，圣经有啊，有没有？所以你就发现了，身在万物中啊，它是万物的宗主，也就是万物的源头，也就是说道是创造的主宰的意思了。不，哇，感谢主，这种思想啊实在是很接近约翰福音了。我看呢，除了老子之外，中国哲学思想里面没有一个比他更高的，在宇宙观的来源看不得了。那个时代他比耶稣还要早500年前出生的吧，对吧？啊，有这样的思想啊，哎呀不简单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他有很高的领悟性来。老子又说了什么？预备来读，道生一，预备读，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，万物抱福音而抱阳，充气以为和。这里啊有两种不同解释啊。赵亚伯有写过白话老子，赵亚伯是个天主教的神父，很有学问的啊，有机会你参考他写那本书。另外是一个外国人所编写的啊，有关啊老子的一个道德经的注释啊。道生一是什么意思呢？一般人呢都认为是比较偏重于啊这个无忌太极的解释。所以啊，那道啊这个是从哪里来，这个哪里来呢？就是说道生一啊，这个道本身是没有的，但是道是从一个源头来，但是呢就是从自然里面呢产生出一个这个太极。一生二，你看到没有？太极啊，那从无极道本来是没有的，那道呢怎么会一呢？从无极可以生太极，难道一生二，对不对？那么太极可以生阴阳，就是有阴有阳，二生三，有阴有阳，他们的交合之后啊就产生第三者，阴性阳性啊，男性女性，他们会交合之后是产生第三者，这是一般的解释。另外啊这个有不同的解释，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也有讲到啊有不同的相对，然后交合之后这个影响之后产生第三者，都有。三生万物，万物抱这个复阴而抱阳，所以儒家思想讲宇宙的来源，也讲万物复阴抱阳，这个观念跟老子很接近的，有一些层面。好了，我们就了解到啊他对这个道方面的解释。好，我们刚才读过圣经了，圣经里头的内容我们跟啊这个道家的思想比一比，你就了解了。好，预备来读，自从造天地以来，上帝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，虽是远不能见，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，叫人无可推诿。好，接下来再读，上帝对摩西说，我是自有永有的。再读约翰福音，太初有道，道与神同在，道就是神，这道太初与神同在，万物是借着他造的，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。圣经就讲得很清楚了，太初有道，还没有天地万物之间就先有了这道。道是谁呢？道是什么呢？圣经就解释清楚，道与上帝同在，道就是上帝，直截了当的告诉我们。这种是特别的启示啊，老子领受的只有普通的启示，
从宇宙中研究、考察、领悟、认识所领受自然的启示。但是圣经是特别启示，道就是上帝，道与上帝同在，万物是借着他造的，万物都在他的里头，万物是借着上帝的道造的。起初上帝创造天地，起初上帝创造天地，弟兄姊妹，起初上帝，这个上帝是哪一位上帝？是叫 Elohim， 希伯来文叫 Elohim。 Elohim 什么意思？是指着这位大而有能力启示耶稣自己，就叫做 Elohim， 这位上帝啊。他创造天地的时候，谁在创造？圣父、圣子、圣灵三位一体的神都在创造里头有份。 Elohim 是复数而用单数的文法的一个这个希伯来文，很特别的。上帝说，不是有吗？在创世纪第一章二十六节，上帝说我们要照我们的形象造人。上帝说我们是指着谁呀？上帝是一位，下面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造人，我们指着谁呀？有人解释说我们包括天使啊，所以叫我们啊。 No， 我不赞成这样解释。为什么？这个我们包括圣父、圣子、圣灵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看前面，起初上帝创造天地，地是渊面黑暗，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，表示创造圣灵也在动工嘛，对不对？耶稣基督也在创造里面有份嘛。道与神同在，道就是神嘛，万物是借着他道的，你看到没有？所以这里啊，神说，上帝说，我们应该包括圣父、圣子、圣灵三而一的真神比较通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就点出来了，这位道是谁？就是上帝。这位道是谁？就是基督，你看到没有？这里啊，圣经讲的道啊，就比啊道家讲的清楚了然，清楚吗 ？OK， 刘家的道大家都知道了，这个已经很熟悉了。好，率性之谓道，这是儒家的思想。来，预备读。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啊，这里说所有讲到率性之谓道，还是按照人的本性所行的道德行为，而这个就叫做教化，指的什么呢？还是本性所行的这些道德行为。好，再进一步，预备读。圣人之义，天道也，命也，有性焉，君子不为命也。这是孟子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讲到圣人之义，天道，命也。有的人呢是认为啊，这个宿命论的，不值得我们信。这个孟子认为啊，君子不为命也，有信焉，就是说你自己也有责任，要发愤图强，要努力尽其。所以啊，孟子主张啊，要用教义的方法来修圣人之道，所以啊，要做圣人。接下来，儒家思想有中庸之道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中不偏之谓中，不义谓之庸。来，我们一起来读。预备读。喜怒哀乐之未发谓之中，发而皆中节谓之和。中也者，天下之大本也；和也者，天下之达道也。至中和，天地未焉，万物亦焉。这里讲到啊，中庸之道啊，是运行在天下的大根本，你无往而不利，大家都要接受的，这是中庸之道，不偏不倚。好，中庸里头也提，一辈来读。中恕为道不远，是诸己不厌，亦勿施于人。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嘛。你不要做的表，哎，跟圣经很接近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耶稣怎么样说。一辈来，你们愿意人怎么样待你们，你们也要怎么样待人。你看到没有，很接近。好，那孔夫子就这里说哈，来，预备读。
参悟悟道，一以贯之。台湾的一贯道就用这个名称了，哈，是从这里来的。一贯道是从这样来的。好，那么这个是真知了，参悟这个真传来的，是不是？他说什么呢？这孔夫子告诉他的学生，我的道是一理通万事，啊，悟道一以贯之的意思是，我的道是一理通万事，啊，这个叫做一以贯之啊，啊，这个意思。好了，那么孔夫子走了，曾子的同学啊就问他，哎，刚才啊他讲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曾子说了，夫子之道，中恕而已。他说啊，孔夫子所讲的道啊，不过中恕而已，只要能够饶恕，嗯，外在的过失嘛，你看到没有？那中恕而已，我们要了解，饶恕是应该的，饶恕人七次，饶恕人七十个七次都是好的。但是、啊、这里讲到啊，中恕之道，圣经讲的饶恕是要从内心真诚的饶恕，对不对？而不是以次数计算，而是是真正完全彻底的饶恕。圣经不是讲吗？你要人怎么样饶恕你，赦免你的罪，你要天父怎么样赦免你的罪，你要赦免人的罪嘛。所以这里讲到饶恕。第三，儒家的道，来，这里说到天下之达道五，来，我们一起来读一下好不好？预备，读。天下之达道五，所以行之者三，曰：君臣也，父子也，夫妇也，坤弟也，朋友之交也。五者，天下之达道也。智、仁、勇三者，天下之达德也。所以行之者义也，都是重要的。那这里讲天下之达道五，就讲五伦了，这是讲人道。所以行之者三，这里啊，行啊是指的德行方面的有三种，下面就讲什么呢？智、仁、勇三方面，是前面讲五伦，后面讲智、仁、勇，五道以三行啊都提到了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再看这个儒家对道方面的看法。好，预备，读。为人敬止于仁，为人臣止于敬，为人子止于孝，以国人交止于信。这里是讲到君臣、朋友、父子之关系，讲到仁，讲到敬，讲到孝，讲到信。这里是儒家讲的道，人道，人道品格的问题，诚实的问题，道德的问题。所以儒家也很讲品格，今天我们的林弟兄也讲啊，基督徒的品格，哈，昨天不是讲品格吗？晚上，对不对？是。好，我们就看见圣人之道，儒家的道是讲圣人之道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来，我们再看，一起来。大哉圣人之道，洋洋夫发于万物，尊及天，悠悠大哉，礼仪三百，威仪三千，待其人而后行，故曰：苟不自得，自道不已焉。自道不已焉。那你就发现了，那么这里啊讲的是讲圣人之道，他甚至啊把那些名人呢的这观点呢累积起来，这是讲圣人之道。孟子呢也是讲圣人之道。好，那我们看孟子怎么样说呢？预备，来。由尧舜至于汤，五百有一岁，若以高陶则见而知之，若汤则闻而知之。由汤至文王，五百一岁，若依云诸来诸则见而知之，若文王则闻而知之。由文王至孔子，五百一岁，若太公望闪一身，则见而知之；若孔子，则闻而知之。这里啊，他把历史啊都分段的，那这个是相对性分段，不是绝对性。王充给他有评论，
我们没有时间呢讲王充对他怎么样评论。那我们现在回过来讲道的对比。儒家注重圣贤之道，但是人非圣贤所能无过也，世人都犯了罪，包括孔子在内，你知道吗？孔子也承认了不善不能改，事物忧也，就表明圣人也是人，圣人也会错，圣人讲的话并非绝对的真理。这是王充给的评论，不是我的评论。王充评论圣人呢之言呢上下有违啊，并非绝对的真理啊的费正通啊，中国哲学这个哲学家也提到，我们在这方面呢就要有一个理性的分析和判断和了解。然后我们回归到圣经，再来看圣经的道跟儒家的道，再来看一看好不好啊？道就是上帝，好，太初有道，道与神同在，道就是神。第二，道就是基督，哈，道就是基督。好，太初有道，道与神同在嘛，道就是神。这道怎么样？我们看道成了肉身，预备读，道成了肉身，住在我们中间，充充满满的，有恩典，有真理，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，正着父独生子的荣光。道成了人形了，道成了基督，道成了肉身，住在我们中间，有恩典，有真理。这个道是谁？就是神的独生子耶稣基督，表明出来了，位格化、形象化、形体化、具体化，在人间显明出来。所以啊，英国有位太空的科学家 James Irwin， 你们听过他的故事吗？一本书叫做《我从月球来》是吗？有没有这样一本书啊？有没有看过这本书？宇宙光出的应该，就是讲 James Irwin， 他说过一句话：人登上月球，在月球上行走并不伟大。有一位道成肉身在地上行走，这一位才是真正的伟大，就是耶稣基督。他神而人，中国儒家思想人而圣，人要成为圣人，耶稣基督是神而人，前来寻找拯救世上的人，让我们在基督里成为圣徒而不是圣人，对不对？圣人也是罪人嘛，圣徒罪得赦免还高一点，哈哈哈，我们呢罪得洁净嘛，感谢主。所以啊，我们比较有一点盼望啊。我们原本跟大家都是一样，没有什么了不起的，不管儒家、道家、什么哲学家，都是同等罪人，对不对？不过我们得赦免了的罪人，我们没有什么可夸，也没有说因为我信主了可以定别人的罪，不够资格。我审判的是主，唯有人子有赦罪的权柄，我们并没有赦罪的权柄。好，再来再看圣经说的话啊，父啊，现在求你使我同你享荣耀，就是未有世界以先我同你所有的荣耀。耶稣什么时候存在啊？还没有世界以前他就存在，还没宇宙之间他就存在，还没亚伯拉罕他就存在。所以有人就笑他嘛，嘿，你今年才几岁啊？你跟亚伯拉罕怎么比啊？他说还没亚伯拉罕就有了我，哈，不得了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我们就看见了。好，再看圣经说的，他穿着见了血的衣服，他的名称为上帝之道。耶稣是什么？上帝之道。所以我们讲的道，道就是上帝。圣经讲道就是基督，道是什么？再来，道就是主的话。好，这里啊，刚才我们读过了，耶稣说拒绝我不领受我话的人，有审判他的，就是我所讲的道，在末日要审判他。所以这里讲到主耶稣讲的话就是道，所以主耶稣讲的话就有生命，主耶稣讲的话如果我们信而遵从，就避免了最后的审判，因为耶稣担当我们在十字架上替我们担当了罪的审判，感谢主。
他是无罪担当我们的罪。好，我们再看，不爱我的人就不遵守我的道，你们所听见的道不是我的，乃是差我来之父的道。耶稣基督以父言为义，耶稣说你们看见我就是看见天父。所以这里我们就看见了，道啊是指着上帝，道指着基督，道指着上帝的话，也就是基督的话。在耶和华造化的起头，在太初创造万有之先，就有了我。你看到没有？这是讲来源时间。再进一步，道就是真理。所以我们看儒家的道、道家的道，没有办法回归到生命的本质，或者道的本质、道的根源的本质，没有办法。但是圣经讲道的本质就是神自己表明出来。好，再看，一起来好不好？预备，约翰福音17章第17节，预备来。求你用真理使我成圣，你的道就是真理。所以我们常常讲啊，我们传的是真理。为什么是真理？因为神的道就是真理，天地都要过去，神的道不会改变，对不对？因为他存到永远，这是真理，不会改变。哎，好多时候我们听到，哎，众人以为是的就是真理，你们听过这句话没有？这句话是错的，真理不是表决。现在我们有多少人表决51%赞成的就是真理？这是大错特错。真理不是靠你表决，它是真理，你表决不表决它还是真理，它是真理，不赞成它还是真理，这才是绝对性的真理，对吧？靠你表决跟否决它不是真理了，它靠你的表决来决定它的真理的本性，那是错误了，对不对？真理的本性不能用人的表决来决定的，也不能用的理论来决定的，你看到没有？它本质是不改的。嗯，你看这才是厉害。那我们就了解到啊，耶和华他就是啊，造化万有之先呢、太初原先就有的。那耶稣基督上帝他是太初就有了，太初就有的道是真理。再进一步，我们看耶稣说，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，若不借着我，没有人可以到父那里去。耶稣就是真理，我就是真理。全世界中外古今，由人类以来，只有耶稣说过我就是真理，从来没有人说过。老子不敢说，孔子更不敢说，希特勒更不敢说，柏拉图知道我有错，我也是有限的人，这个苏格拉底也知道他不是真理，他说我是全世界最笨的人。这个苏格拉底他说我是不聪明的人，但是那个时代每个人说是我们在这里的最聪明的人就是苏格拉底，他聪明到一个地步，知道自己不聪明就是最聪明。这是哲学家，好厉害啊！他知道他的我笨，我不聪明，还有很多事情我不知道，他变成哲学家了。他如果他很懂，什么都懂，结果是吗？什么都不懂。所以这个问题在这里。再进一步，圣经讲的道是生命之道，圣经讲的道，我们来看一下一备读。论道起初原有生命之道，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，眼亲眼看过亲手摸过的。这是约翰一书，这是我们所亲眼看见亲手摸过，是生命之道，这位道成肉身的耶稣所讲的道。你看到没有？生命之道，这是圣经讲的道。所以圣经讲的道在本质、在层次、在位格，是儒家道家所没有办法碰到摸到边的。所以我们就回过来看，中国人讲圣人之道，讲道德行为修养，圣经讲的道是生命的改变，
丰盛的生命，得胜的生命，永远的生命，上帝的命，属灵的生命，对不对？上帝给我们属灵的生命，这是超然性的，这是与众不同的。所以任何哲学任何理论都没有办法与圣经道的本质可以对比的，没有办法。好，生命在它里头，这生命就是人的光，将生命的道表明出来，叫我们在基督的日子好夸我们没有空跑也没有徒劳。这是生命的道。我们今天在这里传的是传什么？生命之道啊。所以啊，寇监督最早写的书啊都是生命之道啊，后来才改成很多本啊，每一本一个专题哦。本来都是生命之道，生命之道啊，一道来道去，道了50本出来，好厉害啊。感谢主。所以这个生命之道，好，圣经讲的神的道是什么道？再来第六点，什么道？道创造万有，也就是说他是创造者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这道太出于上帝同在，万物是借着他造的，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。好，再看下面，一起来读好吧。他在世界，世界也是借着他造的，世界却不认识他。可悲不可悲啊？我们受造的却不认识他，创造的主。哎，我们讲生命的层次，希腊哲学家 Aristotle 亚里士多德说，在物性之上有兽性，兽性之上有人性，人性之上有神性，这是生命的层次啊。物质再高一点，兽性动物，动物再高一点，人性，人性再高一点，神性，神是最高的，他是自由拥有的，人是受造的，你看到没有？那么在受造之中，人是最高的受造者，上帝是创造者，我们是受造者。上帝是无限的，我们是有限的。上帝是永远的，我们是暂时的。上帝是圣洁的，我们乃是污秽的。但是我们如果在基督里，我们也可以成为圣洁，我们在基督里可以扎根于永恒。第一天我讲的文化与圣经教训的对比已经提过了。所以啊，万有靠他而立，他是创造的主，他是借着全能和命令托住万有，这是希伯来书讲的。所以万有是靠他而立，万有是因为神而有而立，借着命令全能托住万有，宇宙的次序和规律是上帝创造万有所赋予的，让我们因信在基督里可以领受他的恩典。很奇妙，上帝造这个地球，地球转的速度我相信比汽车还要快啊，但是我们没有感觉，它太大了，大的。那为什么地球在转，人不飞到地球外面去啊，还在地球上面呢、啊、还地心吸力吸住啊？上帝很聪明的，我造个地心吸力让你不会飞出去，不然我们通通都不懂蹦蹦蹦，不懂飞到哪里去了。你看到没有？那这个地心吸力从哪里来？万有引力从哪里来啊？牛顿发现万有引力，万有引力又从哪里来？上帝借着全能和命令托着万有，上帝创造万有，就给物理有定律，给万有有定律，给自然有一定的力。你看到没有？上帝命力就力，说有就有，用怎么样创造？用他的话，用他的话是用什么话？巴拉，巴拉希伯来话是什么？从没有创造有，叫巴拉 ，B-A-R-A， 巴拉。啊，这是希伯来话里面讲巴拉，从无到有，对，还没有宇宙万物，他就有，是自有拥有的上帝。然后他用他的话就创造天地，他的话带着能力，神的话句句带着能力。你看到没有？妙不妙？所以上帝的创造厉害。你说，哎呀，这些都是圣经说的啦，怎么可以信得来？好，我现在要解答一个问题。有人说，宇宙怎么样来的？宇宙是自然而然而来的，你没听过啊？有人说宇宙是大爆炸论而来，大爆炸而来的，你明白吗？大爆炸而来早就被人推翻了，违背热力学定律。大爆炸论呢，
月球拿的那个原石跟地球原石不完全一样的。这个 James Irwin 回来啊，科学家证明说不一样。如果是大爆炸，月球里面的原石跟地球的应该是完全百分之百一样，不是百分之百一样，非同源论，对不对？啊，大爆炸论呢不能被接受。那自然而然而来的，你自然怎么样来啊？自然没有生命，自然没有计划，自然没有理性，自然没有创造的能力。上帝是创造者，他有理性，有计划，有永恒的计划，他有能力，他有规律。上帝的创造叫做全能创造万有。两个都用假设，假设宇宙是上帝创造的，假设宇宙是自然而来的。你要相信宇宙是自然而来的，你的信心要比相信宇宙是上帝创造的要增加100倍的信心才信得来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吧？不然你是完全盲目的人。为什么？自然没有理性，自然没有计划，对不对？自然呢没有旨意，自然本身呢没有创造的能力。你怎么去创造一个宇宙？自然，对不对？上帝有理性，上帝有计划，上帝有旨意，上帝有能力，有能力创造万有，用他的话，他的话继续带着能力，就可以创造宇宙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发现了，万有是上帝造的。好了，我讲个例子，爱因斯坦的相对论。先声明，我不是科学家哈，我对科学有一点兴趣了啊，我对文学也有兴趣了啊，对圣经更有兴趣了啊。那么一点，我也告诉你 ，E 等于 mc square 对吧？这是爱因斯坦的相对论对吧 ？E 啊是能量，等这个等于 mc square，m 是物质 ，c square 是光速度的平方，有没有 ？E equals mc square， 能量怎么样产生？这个物质在光速度平方之下进行，会变成能量。是这样子的意思。好了，这是爱因斯坦的理论，对不对？有待以后科学家证明哦。好了，我们的话说回来，如果这个物质在光速度平方之下进行，可以变成能量，上帝的话借据带着能力，上帝的创造可以用能量变成物质，可能吗？他无所不能，无所不在嘛，对不对？上帝的创造是超过人的理性所能了解，因为怎么样，他是大能的主宰，创造万有，从无到有。进化论是死结，没有答案，是从上帝创造而有的。道与人的关系，道家 OK， 来一起来读好不好？老子，古之所以贵此道者何？不越求以得，有罪以免邪，故为天下贵。你看这个道很宝贵的，天下人都宝贵，可以改正了你错误的事情，可以赦免你的过犯，孔德之容，为道是从，道啊是大家都要遵从的。好，但是很多人对道的看法三种态度，这是老子讲的啊，来读一下好不好？上士闻道，循而行之；中士闻道，若存若忘；下士闻道，大笑之，不笑不作为道。三种态度啊！上士聪明的人啊，怎么样啊？赶快啊，遵守。中士中等人呢，怎么样呢？他可有可无。下士那些人怎么样呢？听到道，哈哈哈哈。道可以当饭吃啊，道做什么？听道，听道可以当饭吃啊，不做工有饭吃吗？听道，听道，有没有？他大笑啊，有的你叫他来听道，他笑了。这个信耶稣，信耶稣肚子会饱啊，信耶稣有没有？这很现实的嘛。所以你发现没有，大笑之啊。所以这个听到道的时候啊，有一种人呢，他大笑，不以为重要。他说什么？如果不笑才怪嘞！因为这个道重要到那个地步，他要发笑啊！你看到没有？不笑才不正常哎！这是下士，上士听到道，赶快相信，赶快遵守。所以传道最好找上士，不要找下士啊！你找到下士很痛的哦！好了，那么我们呢，再进一步，
来看老子，来一备读，使我介然有之，行以大道，为师是谓大道甚夷而人好径。意思说你要不要解邪道，不要解捷径，那要走正道啊。文子问道，老子曰，来，夫道者小行之的小小行，小行之小得福，大行之得大福，进行之天下福。你看这道很重要哦，所以遵守主道必要蒙福啊。老子就这样说啊，老子哦啊，这个大思想家来的，老子是中国伟大的哲学思想家，他就这样说。更何况我们这些非哲学思想家更应该赶快相信上帝的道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好了，那问题在哪里呢？老子乃是以人为本位，没有办法改变人生命的本质，不能给人永生，不能给人圣灵的能力，这是最大的遗憾呐、啊。老子的思想，哎，如果不然的话是相当高妙。儒家，我们看，啊，《韩非子》啊，《观行篇》，来一备读。古之人目短易自见，故以镜观面；智短易自知，故以道正己。镜无见视之罪，道无明过之恶。目视镜，则为正眉，则虚宾眉；身视道，则为之迷惑。人的眼睛啊，你没有办法看见自己的脸，你看到没有？所以你要照镜子，哎，我的脸有没有干净啊？有没有脏啊？对不对？所以眼睛没有办法看自己的脸，要用镜子。人要怎么样来照你的品格？要用道啊！你要道才能够知道你自己的光景如何。用镜子照脸，用道能够照你这个人。你看到没有？所以道是很重要的啊！管子，来，我们大家来。道者所以变化身而知正理者也，故道在身，这言之顺，行之正，事尽之忠，事复之孝，一人之理，故曰道之所设，身之化也。哈，这里注重行道。荀子呢，道也者自知经理也，你要治理天下，哈，你一定要懂得道。不懂得道，所以竞选总统也好，总理也好，什么人最好选他一个懂得道，更重要懂得真道，神的道更好、哦、所以、啊、求主带领。好好道啊，你发现呢、啊、孔子怎么样说，君子谋道不谋事，君子忧道不忧贫啊。这两天的培林跟这个很接近哦，你看到没有，正人君子啊，读书人呢、啊，他注重谋道，不是为着我读了书赶快啊做高职位赚一点钱来谋食，为着食物啊，为着生活，不是。所以啊，君子啊，忧道不忧贫，啊，人穷志不穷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就讲道的高贵和重要。你看老子以及这个，儒家都注重道。道不掩人，人之为道而掩之，可不可以为道？你就发现人不要啊自己偏离正道，你要追求正道啊。人能弘道，非道弘人啊，这个跟传道人有关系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也是要传扬这个正道，弘扬正道，不是啊用这个道来啊宣扬你自己，哦，高抬自己，哇，那是不行的。你要宣扬道，这是讲正道圣人之道罢了哦。我们今天要相信神的道，传神的道，弘扬真道，传真理。好，孔夫子啊，来，我们赶快读一下好不好？很快的，我要讲最后那几面。好，富而贵是人所易也，不以其道得之不处也；贫以贱是人之所恶也，不以其道得之不弃也。你看到没有？所以啊，这里说到啊，这个富贵的问题要合乎正道。好，孟子说的什么？故事穷不事理，故事穷不事宜，达不离道，
你通达成功了，你还要守着你的道，你看到没有？你贫穷了，你还要有公义啊，还要有原则，不要贫穷了铤而走险的不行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啊，中国人呢很注重这个道，道有约束的能力，道能够让家庭伦理正常，道能够让家庭社会治安安宁，有帮助的。所以你发现呢，你一旦呢把中国原有的文化思想这个之道啊铲除掉，犯罪率就提高。美国啊，一旦把耶稣基督从中学里面请出去，公立中学不准在里面读经祷告，犯罪率立刻上升。你看到没有？神的道你不要轻看。你看为什么现在这个美国的中学生呢犯罪率那么高，那么年轻就怀孕，那么年轻就出问题？因为把耶稣从校园请出去，不准读经，不准祷告，神的道不可偏离也。啊，西离者非道也，所以这个道不可以请出去的。所以美国就堕落了，为什么呢？他把道离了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，道是绝对的重要。好，那么下面那个不读了，跳第十五面，就是讲到中国古人呢讲道是重要，要行，但是呢不容易行，这是孔夫子所提到的。好，第十五面最后下面那边有没有？天下国家可矜也，有没有？预备读，天下国家可矜也，作为可耻也，百刃可套也，中庸不可能也。你看到没有？你要持守中庸之道啊，不是那么简单的。赴汤蹈火，经过白刃，可以。你可以不做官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要守着中庸之道，可要下很大的功夫。这表明啊，古人看重这个道。中庸之为德也，其至义民鲜能久矣。所以最后我要提一些比较结论性的东西给大家参考。第一，大家一起来读好不好？预备来读，儒家之道对人性无法改变，人有罪性，靠诚意正心不能改变其本质。第二，预备，儒家之道没有赦罪的能力，只可助人修心养性，对人过犯无可奈何。第三，儒家之道是靠人的努力，立功之法顶多只是立志而行，毫无圣灵的能力，无从活出丰盛得胜生命的见证。第四，预备，儒家之道只能在历史上精神不朽，解人慰藉，却无法得永生，进入神永远的国度。没有办法，这是个对比，结论性的对比。第五，儒家之道是发扬人本主义的思想，与上帝之道相距何止千里，对不对？这是结论的道的对比了哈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看呢，这个基督啊，圣经里头啊讲的好，我们看呢结论啊，来，预备读，叫人得救之道。预备读，这道正离你不远，正在你口里，在你心里，就是我们所传信主之道。你若口里认耶稣为主，心里信上帝叫他从死里复活，就必得救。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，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啊，叫人得救之道啊。第二，再来读圣经里面的话，可见信道是从听道来的，听道是从基督的话来的。好，第二大点，叫人成圣之道。圣经啊，叫人成圣之道。来，预备读，我已将你的道赐给他们，求你用真理使他们成圣。你的道就是真理啊！你要成为圣人，你接受基督真理就成为圣人了，那是真正无罪的圣人，罪得赦免的圣徒。好，第三，人对道的回应，
啊，我们要回应了，不是只有听了之后就过眼云烟了哈。好，来来，第一点 A， 要领受真道。好，圣经的话第十八面一起来读。所以你们要脱去一切的污秽和盈余的邪恶，存温柔的心领受所栽种的道，就是能救你们灵魂的道。 B， 一起来看啊，要遵守主道读圣经，凡遵守主道的爱上帝的心在他里面实在是完全的，从此我们知道我们是在主里面。 C， 要持守主道。预备读，我们既然有一位已经深入高天尊荣的大祭司，就是上帝的儿子耶稣，便当持定所承认的道。哇，多好啊！啊，还有 D 啊，要快快行道啊。好，来，只是你们要行道，不要单单听道，自己欺哄自己。因为听到而不行道的，就像人对着镜子看自己本来的面目，看见走后随即忘了他的相貌如何。一，好，勿要传道。来，大家读，勿要传道，无论得失不得失，总要专心，并用百般的忍耐，各样的教训，责备人，劝诫人，劝勉人，你却要凡事谨慎，忍受劳苦，做传道的功夫，尽你的职分。再来，最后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巴不得今天我们来了，道的对比，你知道儒家之道，你认识老子之道，都很好，巴不得你还要认识上帝的真道更好。为什么？我们这里见面呢，以后在天国还可以见面呢，不然我们都见你不到，好可惜了哈。如果你还没有信主，现在决志跟我祷告好吧，我们低头祷告。慈爱的上帝，跟我祷告啊，慈爱的上帝，我感谢你的厚恩，借着耶稣基督道成肉身，我相信主耶稣为我钉十字架，为我舍身流血，我接受耶稣做我的救主，做我生命的主，我承认是一个罪人，求主借着宝血洗净我的罪，赦免我的不义，带领我过得胜的生活。我相信你的道，求主帮助我信入你的道，遵守你的道，活出你的道，传扬你的道，感谢赞美天父。我凭信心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，阿们。阿们。